Hello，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来给我们的老房子做一个整体的规划。大家说，我们首先的就是要解决院子门前塌陷的地方，但是我们不是这样想的。为什么？因为我们的房子有很多地方都已经快要坏掉了，所以我们想的是第一，先维修我们的老房子。大家看我们这个老房子，我们买的时候，它这根挑梁就是已经断了的。而且这里是用了2根支撑给它撑起来的，这里的横梁也断了，再加上这上面的瓦全部都老化了，还有后面的那个瓦，那一个屋檐的瓦片全部都已经掉了碎了，所以我们想的就是呢，先把我们的房子这个整体的框架里面，就是该换挑梁的换挑梁，该换横梁换横梁，该换瓦片就把瓦片也一起换了。因为这个瓦片嘛，毕竟可能用了40多年了，而且这个已经不能用了，所以我们就打算呢，给它换另外一种瓦，跟进时代潮流嘛。现在流行什么瓦片，我们就换什么瓦片。什么瓦片结实一点，能阻挡风寒，还有那个冰雹。因为我们贵州冬天的话是容易下冰雹的，所以呢，我们就打算换那种比较结实的瓦，把这些瓦全部都给它换掉。因为我们人住的地方嘛，肯定是安全为主，是不是？如果连基本的安全都保证不了的话，那住在这个地方还有什么意义，对不对？我们首先要换的就是这个挑梁，其次呢就是里面那些鸽子板，那些鸽子板也全部都要换，这些全部已经腐蚀了，而且这里的话是之前那个叔叔他换的。有一块铁皮，这里的瓦片就是全部都掉了。大家看，这外面这一块鸽子板都要断裂了，这样住下去肯定是不放心的，对不对？因为之前我们刚买的时候嘛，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很严重，住的地方肯定是要特别安全。还有这里，大家看这一面墙，我们之前不是说它要倒了吗？然后呢？到现在你不去碰它，它肯定是不会倒的。但是我们肯定是要在这里住一辈子，是不是？我们选择买房子在这里，肯定就是要一直住在这里的。所以呢，这面墙我们打算后期给它拆掉。这面墙和另一面墙我们都打算给它拆掉了，自己重新用那个空心砖砌起来。这些格局也要重新的给它设计一下。这里的话要留一个很大的窗，门的话就改到那边去。我们初步设计是这样设计的，但是砌墙的话要把我们上面的瓦片还有这个主体结构给它维修了之后，我们才把这个墙给拆掉维修，一步一步来嘛。我们初步的打算是这样的。还有告诉大家一个很令人我们不开心的事情，就是这一根挑梁也要坏了，堂屋的这一根挑梁已经开始坏了，所以我们不得不赶紧要做防御措施，要请人来给它换掉，要么就是给它维修一下，肯定是要换掉的，因为已经不能用了。因为刚才下面的奶奶上面她来跟我们说，之前他们维修这个房子的时候用的那些木材全部都是比较嫩的。生的那种，就是不是很干，而且那个木材的历史不是很久，就是可能几年吧，有的长几年了就用了。因为这个房子是他们自己建的，所以有一些木材它都开始腐烂了，它支撑不了那么重的重量。我们初步打算就是这样的。还有就是我们里面不是有很多房间都没有硬化吗？我们也要给它硬化了。但是硬化呢，我们在想是要先硬化呢，还是要先把这些瓦片给它拆掉？给它拆掉了之后，换了之后再硬化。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请的那个师傅多久来。刚刚我们给他打电话，就是我的小姑爷，他就是做这方面是专业的。他是专做老房子瓦片维修的这种，像这些结构啊，他们都可以，不管是钢架棚啊，还是这种木质的呀，他们都有承包的。所以刚刚我打电话给他问了一下，他说他有空啊，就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房子应该怎么做。因为我们把我们的需求告诉他了，就是要换瓦片、换柱子这些，因为老房子嘛，这些都是老房子的问题。40-50年的木房子，它就会出现这些问题。基本的就是柱子、瓦片，还
还有一些横梁啊、挑梁什么的需要换，因为里面的一些结构它都是好的。然后就是这几面墙，其实要拆的墙就只有这一面和这一面，因为这2面墙它的结构不太稳，后面的墙它都是非常坚固的。还有的话就是我们堂屋后面的那一块墙要给它全部拆掉。大家之前建议给我们说，从中间给它砌起来，砌起来了之后呢，或者是给它挡住。但是我们觉得那一面墙都要给它拆掉，因为它中间有一个香火，大家都知道吧？是之前他们的香火，但是他们已经撤走了。我们呢？需要给它砌起来，我们就不需要那个香火了，就直接在那里有一个窗户呀，或者是给它全封闭，给它砌砖砌起来，直接挡住就可以了。但是首先呢，还是先把我们这些梁、鸽子、瓦片给解决了。要换就给它换好，是不是？这彻底给它大换。对，不然的话，我们这个真的是无法做下去了。这些瓦片在上面吊着呢，在下面走路还是有点提心吊胆的，说实话。这些瓦片不能用了，所以就要给它换新的。如果把这里的瓦片换到那边去，这里换瓦的话，那边再过1年或者是2年还是要换瓦片的。对。所以我们不如一次性的就把这些瓦片给换掉。你觉得怎么样？可以。那个奶奶说，以前这个房子上的瓦片，就是因为下那个大冰雹的时候被砸坏了很多很多。他们也没有请人来翻修。对，去年好像翻修了1回，但是好像没有管多长的时间。你看这些又坏了。而且那个地方有一点漏雨，下暴雨的时候有一点飘在里面去，所以我们后期维修的时候就要把那里也一起盖住，因为他们专业的人嘛，肯定是有专业的方法来把那些遮住的，是不是？我小姑父呢，他做的这种老房子换瓦呀、换柱子这些，可能有几百套了老房子，他自己的老房子都是他自己维修的，所以他有时间，他说他有时间了就来下面给我们做，来看一下应该怎么做。而且他们是包工包料的，就不需要我们自己买材料，是他们自己包工、包材料、包工人和材料，应该是一起算钱算在里面，是不是？叫他下来给我们估一下价，因为这里我们的房子可能是200多个平方，200多个平方换瓦下来的话还是比较贵的。我们这个面积还是挺大的。对，所以要叫他先给我们估一下价，看一下我们能不能接受，跟他讲一下能不能便宜一点，我们就一次性就给他换了。也不能不换，是吧？是的，毕竟是人住的地方。我还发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就是堂屋的那个挑梁，你看，就因为它断裂了，所以中间呢有一点往下凹。对，这个横着看的话还是很明显的。所以我们要尽快的叫他来，因为他这几天也是在维修别人的老房子。他说他把这一栋房子弄好了之后，他就下来给我们看看。还是期待把它修缮完整的样子。对，我觉得砖这些我们都可以自己砌，打地坪也可以自己打。最主要的是换柱子这些太专业了，我们不会，而且我们也找不到合适的材料，这些肯定还是要找专业的人士来做的。对呀，这些结构方面的话，还是要专业的人士，不能随便动。对，其他的我们自己都可以完成。是的。